在北盘将方叶毒掉的第90天，居然还能遇到这种事。正当我出门狂拔的时候，居然被偷家了。本来就很不方便了，这荒郊野岭的搭建工具居然都不见了，被大师兄偷家了。于是这个监控还是得安排上。各位靓仔，我是靓仔啊。这个监控买了差不多3个月了，觉得用不上，一直没装。这太阳能板做个框架。这一放，从这里的网络连接中，请稍后。设置一下，搞定。先来煎个发蛋。耶，加点调料，搁点葱花，淋个热油，一碗香喷喷的面条，哎，就煮糊了。开始了啊！吃饱喝足，正片开始。掐指一算，今天大鱼连竿，见过一个嫩玉米啊！实力博主先种鱼，再说钓法。轻轻的抛竿入水。哎，中鱼！我的乖乖呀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哎呀，大哥，别炸！下去就中了。这个生意爽啊！这叫什么鱼？别缠树上了！呀，草鱼尾！那边看。呀！大哥我错了，不该得瑟的。这感觉爽得很呐！你还想跑到哪里去？我这3.5的线，2下就给你搞翻。草网小了，大哥们冲个草网过来。哎，还行。呀！拿捏。6、7斤还是有的。别滚！你别滚！这可不能跑了啊！得亏我的渔夫够大，用的这种钨钢钎3.5的通线钓大宝钎，窝料用的自制的秘制窝料啊，用的一只7米5的小四大激情大窝啊，采了一个大玉米啊，越大钓的鱼越大。赶紧再看一下窝里面还有没有鱼。哎，有了，连竿！我操，这条大，这条猛，这顶不住。大哥，我错了，这条好猛！哇，连竿，这不叫连竿！哇，大哥！呀！呀！这条要大啊，这条比刚刚那条要大。呀！下面有树桩，别冲，不能冲！我大哥，我错了！这一波力扛住了就好了。还有一波力。哎呀！今天要暴富了，大鱼暴富啊！呀！是军鱼吗？我的乖，川河最靓的仔啊，来了！川河最靓的仔，来，我
地块块，必须要整个大抄网啊！哇，这里要大一点啊，比上一条应该大个1-2斤。看一下啊，12点钟方向，你们还不出来钓鱼啊？草泵都连干了，哇，地块块，快点来接我，2条连干2条，刚刚，对，1个小时没到，再搞了2条，有钓鱼过来了，让他们接我啊，我不钓了，我把我的装备收了啊。听我了哈，啊可以，送给本地钓友啊，这个亏了，少了钓不到鱼了。关注靓仔啊，靓仔带你钓全河最靓的仔，再来做个大窝，明天钓啊。